依照交通部統計，淡市114年機車事故傷亡佔全體交通事故傷亡人數將近8成。不過，若完成機車駕駛訓練以後，閣再考照的，上路以後違規風險會讓降低將近6成，事故風險降低3成6。你有上過機車駕訓的那個學員的話，他不管是違規率或者是肇事率，事實上都有降低很多。真正來講，這個不但說他可以順利的取得駕照，也讓去學習的民眾他提升他的駕駛的觀念。所以市府佇今年暑假考照旺季，閣再增加補助1000名，每一名1300塊。中央甲地方合作，將補助名額達到4747位。希望有機車考照需求的民眾，向全市10間機車駕訓班來報名，進一步提升機車安全駕駛的觀念。今天這個所謂的機車駕訓很重要的一點是，要告訴所有的騎機車的朋友們，什麼樣子才是叫做安全駕駛。監理所來合作，我們就是增額補助，那我們提供130萬的經費來增加1000個名額，一樣是補助1300元，所以就是把名額擴增到4000多個名額。那這個暑假期間呢，希望這個如果有考機車駕照的市民朋友、年輕人，那可以把握這個機會哈。有關補助資格、申請方式等相關資訊、疑問，會當向嘉義區監理所管轄的台南、麻豆、新營等監理站，或者是各機車駕訓班來詢問。台南新聞軍事採訪報道。